周一，洛杉矶县官员敦促公众做好准备，因为Santa Ana 风或将导致火灾爆发风险进一步增加。国家气象局对洛杉矶发布了红旗警告，预计将持续至周四。洛杉矶县消防部门已下令增加人员配备，并提前部署地面和空中支援。官员呼吁居民注意紧急警报，并制定好撤离计划。对于居住在易燃区域的居民，被要求遵循多项措施，如发现烟雾或火灾迹象，立即拨打911报告，关注疏散区域状态，在收到疏散令时立刻制定疏散计划。同时，将必需品如药物和重要文件装入应急包中，并为可能发生的公共断电做好准备。天下卫视记者编辑报道。